委员俊毅。哦，立委员不发言。下一位，请管委员碧玲发言。院长、各位同仁，大家好。我为什么一定要发言？因为我必须为历史留下这一段话。今天我要恭喜与感谢所有对这个案投赞成票的同仁，你们为台湾写下一段非常重要的历史。以下我所谈不是我个人的偏见，而是全台湾所有的政治学界长期以来研究的共识，也是全世界所有研究台湾政治发展的政治学者们他们研究的共识，那就是台湾地方政治的黑金政体如何而来。我先拜托大家一定要支持这个案，也谢谢大家写下这一段历史，因为今天我们地治法修正通过以后，地方议会的正副议长开始记名投票以后，台湾长期以来被全世界笑死耻笑的地方的黑金政治将正式走入历史的第一步。这是台湾地方政治走出黑金政治的第一步。而这个黑金政治是怎么来？大家有没有想过，当228事件所有的政治精英都被召灭的时候，为什么我们接着而来的投票，国民党它是一个镇压人民的政党，可是它却可以在省议员以及地方所有的选举当中赢得高达 80-90% 的选票。镇压人民的政府为什么会得到90%选票的支持？那就是派系政治扶植起来的。国民党在两蒋的时代，在蒋介石的时代，他用特许性的经济事业养地方派系，他用客运，他用瓦斯天然气，他用信用合作社，他用种种特许行业，每一个县市扶植两个派系，然后让他们轮政。台湾的地方政治的黑金体系从此侵蚀台湾的民主政治，到今天还在买票选政府议长，哪来的钱？就是黑金政治体系的钱。这个体系我们摆脱不掉吗？摆脱得掉就从今天这一票开始。今天这一票让全世界国际政治学者长期以来对台湾地方政治的定义改变了。国际政治学者研究台湾省议会选举以来台湾的地方政治，就说它是黑金政治，它是国民党派系政治的结果。而今天我们这一票投下去将改变这一段历史，谢谢大家，这一票太珍贵了，这一票是台湾历史上非常珍贵的一票，支持地治法的修正，谢谢。谢谢管委员。下一。